请收看《台湾向前行》。欢迎收看《台湾向前行》，台湾向前行，我是孟琦。战斗蓝集结挺巧芯，好，那么党主席朱立伦又赞瞎说巧芯是战将，获得2大靠山的力挺，这也难怪巧芯越来越犀利。因为真的没有什么好怕的啊！哦，一旦党内同志像是嘉凯哦讲几句哦，公规姑啊，看不尬一天，比较不喜欢听的，马上就有人跳出来建议党中央要不要给他党纪处分哦，要不要下令全面拒上比较亲绿的政论节目1个月呢？为了挺徐巧芯，国民党真的要这样聊了 key 吗？真的要想清楚哎。好，那么另外一方面来看到的是，阿北真的出事了吗？柯文哲最近5大案缠身，昨天柯 P 是先就北市柯案亲上火线，呛议员自以为是。好，说这些权利金的价格啊，人家至少都找了3家有牌的估价师估算过哦，难道这些议员会比他们还要专业吗？那么今天蓝绿议员非常罕见炮口一致，先是国民党这边游淑慧跳出来回击柯 P 赖天赖地赖别人，接着是绿营的林妍凤抛出新的市政，现在就等着看柯 P 要怎么样来接招了。我们稍后一起来了解。好，我们赶快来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第一位，我们邀请到的是政治评论员张明佑。主持人大家平安。好，接着呢，我们欢迎到的是民进党新北市议员卓冠廷。孟琦好，大家好。左手边我们欢迎到的是财经专家徐清煌。孟琦好，大家好。好，稍后呢还会有国民党前中常委田方伦以及资深媒体人温生温大哥都会加入节目讨论现场。我们先来看到的是战斗蓝集结力挺徐巧芯，这口号喊得震天响，不过实际响应的到底有几人？一起来看。支持徐巧芯，勇敢向前行。机密不是民进党的遮羞布呢。事实上，我已经委托法学专家跟律师，到时候请委员们提案。战斗蓝集结挺徐巧芯，赵少康放话已找专家学者讨论修法，而且每位到场成员手上都各拿1桶糖果，要外交部乖乖直球对决。特别准备了那个乖乖桶，算了一下，是呢被绿营攻击的满月，我不后悔，我会坚持追踪到底，我们会继续直球对决。之前还有很多人到我的家里前面去没有抬棺，那个不是棺，那个是浅见。徐巧芯踩泄密红线争议，不是每位战斗蓝成员都认同。新北议员吕家凯就曾在政论要求徐巧芯道歉，事后却传出遭徐巧芯怒呛，修度会丢。我是从来没有说过我有跟家凯私下有过任何聊天记录的。太多人告诉我，他只要在上绿营的节目的时候，有机会就说，徐巧芯他欺负我，他霸凌我，他骂我，他说修度会丢。那我觉得做人不要这么双面。他跟吕家凯的那个友谊小船好像已经翻了。他们本来有友谊小船吗？在那个环境下，有时候比较不好意思在当面说一些比较吐槽的话哈。身为这个国民党党员，那对我们这个努力接弊的国会议员就应该要一起来就是支持哦。陈玉珍跳出来当和事佬，喊话蓝营团结一致。蓝营现在要团结一致哦，他的目标就是要全力要力挺徐巧芯。好，不过我先来请教清煌哥，哇，昨天战斗蓝这个阵仗一字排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人1桶乖乖啦，那到底有谁出席呢？目前我们看到的名单有马文君啦，哇，赖世宝、罗志强，这个一定要帮他们唱名一下陈玉珍、林佩祥啊、徐新莹，哇，牛许婷、叶元之以及无党籍的高金素梅也去了。另外呢，这个议员的部分还有张思刚，好，那林国春这也是委员，那议员还有江宜珍跟林金杰，哇，通通都到场嘞。这个阵仗给他排出来我先请教一下清煌哥啦目前我给他数一下，大概9个立委，3个民代。说真的啦，这个阵仗，你觉得怎么样？其他没去的会不会有压力呢？
这个阵仗是有玄机的。那为什么有玄机啊？首先，我们先把徐小新的部分呢分几个部分来讲。第一个是，他是说他被绿营攻击满1个月，可是呢，真正精准的讲法是徐小新自曝家族成员涉及诈骗洗钱案，不断的自曝内容满1个月，这才是真正的状况嘛。因为不是绿营发动对于徐小新的攻击，而是徐小新自己先自曝家族的成员涉及到诈骗、涉及到洗钱，同时他抛出来的几个数字，包括2000万这个数字，包括他一直讲不清楚，然后改了好几次定义的100万这个数字，甚至100万后来变成是分2次50万的汇款。请问这些资讯以上是谁丢出来的？是徐小新自己丢出来的呢？所以你说自己被绿营攻击满1个月，不如说是你自己自曝的内容被大家讨论满1个月，这才是真实的状况嘛。那真实的状况讲完了之后呢，来讲一下我们刚刚为什么说战斗蓝力挺徐小新这件事情有玄机。首先讲结论哦。战斗蓝力挺徐小新是要把这件事情从诈骗洗钱的本质，把它转变成是蓝绿对决的本质嘛。因为一旦变成蓝绿对决的话，它就模糊掉原来徐小新是家族成员涉及到诈骗跟洗钱的焦点。所以呢，你可以看到现在的方式呢，它是用蓝绿对决方式操作。但是为什么我们说里面是有玄机的？来，大家看一下哦，这个图上面呢。这个图上面你注意看哦，虽然战斗蓝呢看起来有11个人，包括赵少康在内出来支持徐小新，可是等等啊，梦琪，你知道战斗蓝当初赵少康发起的时候有几个成员吗？30-40个最起码有吧？超过。一开始的战斗蓝成员有71个，71个成员啊，宰一雷出来，请问这算人数算很多吗？还好吧，高达1/7啦，高达1/7啊，梦琪的用词非常清楚，高达1/7，这要比稍微往下比一下，因为数字看起来人数显然好像没有这么的多，但是这出来里面为什么说有玄机呢？首先第一个，你先看刚刚梦琪是不是讲里面有几个议员？里面议员有谁呢？有一位就是我们之前也会上我们节目的林金杰，他是土树三英，然后呢还有江宜珍土树三英，这冠廷的同事哦，对，冠廷的同事呢，但是两边政党不一样，在土树三英这边实习的议员里面，国民党占了5席，然后里面就绕了2席来，请问是什么意思？这2席只要票如果冲高的话，把吕家凯的票拉走的话，这就是标准的剑指吕家凯的意思嘛？就是要给家凯压力呀。是，而且大家在想一件事情，请问在立委选前的时候，林金杰有表态加入战斗蓝吗？没有嘛。所以是林金杰呢，在这一次里面呢，顺势加入战斗蓝指标意义十足。但是呢，这个剑指吕家凯的这意味更是浓厚啊。所以呢，林金杰说，在礼拜3的时候呢，要上街去力挺徐巧芯。所以你看，这就是标准的把整个态势打成蓝绿对决。但是问题等等，我们在问的事情一直都不是蓝绿对决呢。对呀。我们在问的事情是徐巧芯家族成员里面的金流有没有跟他的100万是有关系的嘛？还几爸爸那个不分蓝不分绿吧？是。然后呢，在这个图上面，除了我们讲说这个林金杰跟江宜珍很突兀之外呢，另外是马文君也出现在里面。然后呢，这个你看这个相关的成员呢，都会让你觉得说，这里面战斗蓝其实也没有这么多人是这个完全要挺这个徐巧芯的。而且最妙的是谁呢？最妙的，我们常常这几天都要一定要讲到他是谁，讲到江启臣嘛。因为江启臣，你注意看这一张图是我把它整合起来，什么意思呢？看起来江启臣是力挺徐巧芯，对不对？那你知道在这前一天的新闻是什么？是江启臣上广播节目上面告诉大家说，讨论到机密的文件，徐巧芯是受文者，你处理的方式就是2种，一个是请赵伟召开机密会议，然后到里面去询问外交部；第二个是你徐巧芯也可以找外交部的人到会议室里面去问他嘛，你没有把机密文件直接摊给媒体看的嘛，是这个行为有问题嘛？但江启臣为什么前一天后一天有这么大的转变？因为很简单你知道江启臣脸书去看被出征了嘛，被呛瞎了嘛，被徐巧芯的粉丝也好，网军也好，看起来他被出征之后呢，前一天后一天，5月8号跟5月9号这一篇是5月9号的新闻5月8号跟5月9号显然内容就大不同，而且现在呢，整个案子里面所丢出来的内容，来大家再看请问这个案子跟徐巧芯的本案是不是差得非常的远？这里面看到是4叉猫要申请徐巧芯家前面的路权这跟原本那个大姑案一点完全没关系啊，完全没有关系。而且这个4叉猫为什么要去申请路权？因为徐巧芯说有人呢在他家前面呢鬼鬼祟祟，疑似跟踪他，他说要用跟骚法的部分去对警局去报案。但为什么我说这个东西完全没有关系？来，你看
这里面呢，台北市警局松山派出所的所长出来告诉大家说，经厘清之后，未发现有跟骚或有妨碍秘密等犯罪之余，你报案完了，然后派出所所长是这样讲，所以请问这整件事情到目前为止，到底跟这件事情的诈骗本质有什么关系？不但没有关系，而且你再看一件事哦，更荒唐的事情来了。什么叫更荒唐的事情来了？四叉猫去申请路权，是因为徐巧芯说在他们家前面有人鬼鬼祟祟，对不对？然后呢，更荒唐的事情是，这里面竟然这个不知道哪里来的网友跟粉专在做图说，赖清德下令四叉猫申请徐巧芯家前面的路权，并下令绿营侧翼要排。请问一下，这个距离事实会不会差太远了一点？赖清德刚好关他垮。兄重要的是，到底关赖清德什么事？这整件事情一开始的起始，这个徐巧芯自己讲的满月。是4月13号的时候，他自己自曝家里的诈骗的事情嘛，这才是事情的本质嘛。那为什么会跑了那么久，整件事情闹这么久？来，我们讲几件事情了，当做这件事情的指标啊。第一个，100万是他丢出来，对不对？然后100万呢，从一开始讲成垫付款，到后来说这是赠与，然后后来又说是分2笔50万50万。请问这是不是他自己丢的？都他自己说的，这是他自己丢的嘛？然后再来他自己在讲到跟他家有关的事情的时候，提到说都更的事情，都更这件事情之前那些文件，请问他质询过的，在2021年的文件，在2020年的文件，这些都是他过去所发生的事情嘛？那对照现在在讨论到说，人家在看徐巧芯的事情的时候，看一看发现说，这个你家里面所涉及到你当初买的房子，这个看起来跟都更的热区很有关系嘛？你的先生呢，在这个案件里面是杠上开花跑出来，大家发现说要这都贺，他是都市更新发展协会的理事长，请问这些东西是不是都是徐巧芯自己身上丢出来的题材？是嘛？所以你会发现这整大段大家讨论满1个月的东西呢，都是徐巧芯自己丢出来。然后呢，当大家在讨论的时候，讨论再讨论之后，突然越发现越多，代志未修刷呢。这个情况未修刷，请问是谁造成的？是徐巧芯自己造成的呢？就现在最后呢，他现在看起来要这件事情要下庄的方式呢，是到最后竟然是战斗蓝出来力挺。有这么荒谬的事情？事情的本质是在讨论诈骗、洗钱，以及你家族成员有没有做到像徐巧芯一开始讲的4个字。徐巧芯一开始怎么说的？大义灭亲。结果大家发现没有啊。这你可能或你先生可能知道的时间点，那个时间你们家没有大义灭亲啊。那为什么这样讲？请问到后来跑出来涉案人的林于伦的妻子出来说，这个徐巧芯的先生去年可能就知道这件事情。请问这整大段事情是绿营造成的攻击吗？不是嘛，是整件事情自己的延伸嘛。所以呢，整件事情打到歪楼，然后呢，意图用蓝绿对决去下个休止符，本身这件事情就是一件非常荒唐的事情。真的，这个演到现在已经歪楼啦，什么库洛米啊、乖乖桶通通都已经出来了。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巧芯现在给人的感觉是巧芯好大，我好怕的感觉。这个冠廷怎么看？这个你们土树3英的这个议员，然后包括有嘉凯的部分啦，昨天江宜臻议员还有林金杰议员都出席了。刚才青黄哥特别点出来这一点，本来大家还没有想到，这是什么意思？这是要给吕嘉凯压力吗？除此之外，我们来看看国民党现在有多针对。现在是为了徐巧芯，然后全党挺一人，挺巧芯，然后全党打一人，要落井下石吕嘉凯吗？前台北市的副市长李永平他怎么讲？他说，避免党内有像吕嘉凯这样子的人对徐巧芯落井下石，党主席朱立伦应该出来瞧起来，党中央要下令拒上绿营节目1个月。好，那另外呢，像这个吕嘉凯这样子，是不是应该要党纪处分等等的？哇，现在国民党是怎么样？为了巧芯有需要做成这样子的地步吗？国民党态度现在很清楚哦，只要你是战将，国民党认同的战将。你违法都没关系，密件推出来嘛，不要紧啊你干什么事都没关系，全党都全部要挺你。礼拜3听说外交国防委员会吴钊燮部长要来了，国民党轮番上阵的场面要到了，要车轮战啦，外交部好看，车轮战挺徐巧芯，这个画面只要一出现，全党没有退路，国民党全党挺下去。我说真的，本来国民党的人，大家可以切说这是徐巧芯个人，我可以。分别针对不同议题有不同的看法，我可能认为诈骗案可以讲说跟徐巧芯无关，容积进化成我可以不帮徐巧芯讲话，贷款案我可以相信富邦，可是今天泄密这件事情，吕嘉凯他讲了什么？他就只讲
不需硬凹，直接认错这8个字。这8个字，说实话啦，全台湾多数的人民就觉得就是这样啊。喂，国民党的人不可以选择用自己的方式支持国民党哦，一定要用你徐巧芯硬凹的方式才叫支持国民党。本来我想说，国民党内可能会有不同的看法，结果现在没有。国民党内现在是完全只准有一种声音，这声音朱立伦已经定调啦。朱立伦讲什么？朱立伦讲说，徐巧芯是国民党重要的战将，对，只要他做的为国家好、为民众好，国民党一定力挺到底。请问徐巧芯现在做的事情是为国家好、为民众好吗？今天我们已经讨论 N 天了，泄密这事情是单纯自己的事，因为他已经变成被告了。他未来要能够缓起诉，唯有只有一点，就是他要告诉大家，我错了。我当时没有想到是密件，或我当时误以为这样修没问题，检察官会给你缓起诉嘛，罚一点钱就没事了。可是今天徐巧芯的做法是要拉整个国民党跟他赔账。他认为所有的这一些机密的文件，民进党在恶搞。民进党不应该把非机密的文件列成机密，你可以处理啊，你可以在外交国防委员会的秘密会议里面去表达诉求啊。你今天重点是你根本没接任何弊嘛？什么叫揭弊？今天揭弊是说我是政府，我为了不让人民知道，我把所有的资讯掩盖，我完全不让你知道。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个画面，我把它全部掩盖，我连援助乌克兰透过捷克的讯息不让你们任何人知道，然后结果徐巧芯突然发现，哇，预算中发现有这一条揭露。如果这个时候政府跳出来告你说泄密，那就代表我们拿国家机器打压你。可今天不是今天这所有的密件是送给113个立委全部拿到，根本不是什么没有让你们知道的事情啊，是不能让国际上面其他想要阻挠我们外交的中国这些国家在内嘛。而且冠廷，你知道，你刚才讲就是说，其实大部分的委员，这113个都有这些密件嘛。如果说大家觉得巧芯没有错，昨天出来不应该拿乖乖桶吧，应该把那个密件一起拿出来吧。我前情提要完了，接下来来分析这个昨天的战斗蓝。战斗蓝曾几何时沦落到小猫几只？昨天这几个人，昨天立法委员不到10个，加高金素梅9个啦，对，还加高金哦，还加非国民党的高金素梅哦，9个，其他的议员算一算加起来10来个。我说真的，昨天这个画面啊，对照起侯友宜在选总统的时候，战斗蓝一字排开，现场30-40人以上。昨天这个画面，大家知道状况不妙了嘛？昨天这个状况美其名叫战斗蓝啊，我也稍微分析一下。昨天你看这名单很不战斗啊，这怎么会这群人变战斗蓝？高金素梅、林佩祥、徐新莹啊，拍摄都要加林国春来宾有10个啦，哈，有10个。林国春不是立委啊，对，林国春是议员，对，跟我是新北市，然后再加几个新北市议员，超级不战斗战斗蓝变如此不战斗。为什么？我说真的啊，梦琪，我昨天这一场不是什么战斗蓝挺徐巧芯了，基于某种原因，赵少康要挺徐巧芯，就这样子啊。昨天这场是赵少康要挺徐巧芯，已经就顾无新闻啊，对，绕狼来听音，然后用战斗蓝的名义，可是这个名单很不战斗嘛，大家知道。没有必要拖着整党去跟徐巧芯赔账，这是第一点。对啊，真的不需要这样一节狼就卡到泄密的关系，黑的一节狼的代际，那有需要全部人跟他一起下去吗？对，第二个我要谈一下吕家凯。吕家凯，说实话啦，他忠党爱国，他忠的这个中国国民党的方式跟你们不一样而已嘛。梦琪，我分享一个故事。在今年总统大选的时候，当时中央部会有到我们的选区。然后来做一个说明会。那在地的立委，因为是民进党籍立委，当然有到现场嘛。在地因为中央的长官一定会称赞一下在地立委嘛，称赞个几句话，因为选举是比较敏感。吕家凯生气吕家凯生气说：“哦，你们民进党的政务官怎么把这种场合拿来当成是你们的造势场合，直接起身走人，po脸书发新闻骂人，就有个性我就说家凯有必要这样？人家中央的部会首长来那个在地的立委人欧露冷苦娘，他一样对民进党是这种态度啊，他也是壁垒分明的，好不好？当时是为谁？其实就是为林金杰跟洪家军在选立委嘛，然后壁垒分明。徐巧芯，人家用这种方式在挺国民党，
你用你的方式提国民党，为什么所有人都要跟你用一样的方式支持国民党？只要不是用你的方式，就是落井下石。最后一个我讲，你知道他们今天把他定调吕家凯等人叫落井下石是什么意思吗？就是当你面对整个党的有冲突，而且面对整个党的形象受损的时候，你只要没有挺你党内的战将，你都叫落井下石。对方是违法的。就违法，泄密违法，然后你可以全党挺下去。梦琪，我最后预测一件事，只要国民党接下去的民调，有媒体有做民调，政党的支持度国民党是往下掉的，我认为就会有更多吕家凯出来。因为大家到最后，虽然现在表面上朱立伦啊、赵少康啊等人，可是如果最后真的因为徐巧芯事件，我举例哦，徐巧芯事件之后，国民党民调掉5%，国民党大家拖着整个党跟徐巧芯一起赔账吗？我是觉得不会了。你知道现在网友啊，已经有很多人说，国民党现在是要怎么样？要集体新党化吗？好，那个新已经被改成巧芯的芯，甚至我刚刚上节目之前又看到，现在有网友更狠，说现在是黄复兴党部啦，复就傅昆萁的傅，徐巧芯的芯啦，这个真的是党中党，巧芯姐的狼可以左右整个国民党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来讨论。